男子蹲在路边看起来很诡异，手上拿着一罐喷漆在路边狂喷。民众拍下这个画面，男子拿着白色喷漆摇一摇，对着引擎盖、轮胎边的钣金直接在路边施工。虽然没有影响别人，但车来车往的马路边看起来超危险，还坐在路边等旗杆。因为路边不应该让这个。 喷漆或者是那个镀膜的这种动作了。民众表示真的开眼界，通常喷漆这件事会在自家车库或是汽修厂，没想到男子大喇喇路边喷漆，汽车达人说其实是不好示范，最不好的就是会去影响到别人，因为你这个漆会飞嘛，觉得他想要通风比较好吧。喷出来的白漆可能会随风乱飞，还有可能附着在路过的车子上，加上白漆难处理，还是建议喷漆这件事交给专业的来。记者 SNG 小组高雄报道。我是方燕迪，主播工作让我学习，请听所有人的意见，也要保留自己的判断。也许我们无法踏遍所有土地，但能从新闻里看尽每一道风景。我是方燕迪，请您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